杀人偿命，欠债还钱，每个人都要为自己的犯罪行为付出代价。但在台湾历年来，有许多人却逃脱法律制裁，有人潜逃国外，有人在岛上销声匿迹。本刊列出2020新十大通缉犯，目前在通缉榜上排第一的是绰号 A 的凌虐杀人魔王黄建伟。黄建伟身高155公分，戴眼镜，长相斯文，涉及多起杀人案，要人命时喜欢玩凌虐游戏，曾经用硫酸将与小弟出轨的女友毁容，王姓小弟逃跑之后苦刑逼供王姓男子的舅舅，想要知道被捕小弟的行踪，痛殴灌强酸，最后开两枪夺命，贯穿呢。黄建伟被警方盯上之后，为了筹措跑路费，恐吓枪击多名立委服务处，最后潜逃大陆，在对岸依然做无本生意，绑架台商勒索3000万，最终被公安逮捕，判刑死缓，悬赏金额100万。除了杀人魔王，近来经济犯罪与日俱增，白领罪犯也是通缉榜上有名。2017年，检调搜索总部位在高雄的青富造船公司，负责人陈庆南儿子陈伟志涉嫌利用国造猎雷舰计划诈贷63亿元。这种可以跟我们说明一下。当时检方起诉陈庆南判刑30年，儿子陈伟志25年，但陈伟志在2018年5月弃保潜逃，外传他可能和妻小躲在美国洛杉矶或是中国福建一带。由于青富炸弹案涉及金额巨大，牵连层级又广，岛上传闻曾经有政治人物开价3亿报酬要解决陈伟志，目前官方开出的悬赏金为100万。同样也是因为经济犯罪上榜的是前央行副总裁梁成金，被法官认为恶性不可言喻的他，在金融界地位极高，曾任合作金库、交通银行、星光银行等董座，却因为收受7亿元的回扣涉及背信罪，被判刑2年定谳。只不过在罚金执行前，梁曾经掌握院检交接的空窗期，搭机潜逃美国，但因为本身刑度低，赏金也只有15万元。另外，同样因为超贷、贪污、行贿等罪嫌绕跑的，还有他何志辉，身为前苗栗县长、立委，却在2010年被特侦组查办，遭法院判刑13年，不罚所得2亿元，潜逃中国，官方悬赏70万。除了白领犯罪，帮派分子也是通缉榜单上的常客。台中海线黑沙帮要角杨胜杰名列第5，在2018年带着小弟去跟人谈判1000万元的土地纠纷，一言不合开枪伤人，犯案之后立刻绕跑，至今下落不明，官方悬赏100万，道上仇家也寄出相同赏金。除了商人黑道分子在20年前轰动台湾政商界的国安密账案，其中国安局上校刘冠军利用职务之便贪污1.9亿元，带着妻小逃出海外，外传躲在纽西兰，黑道与官方都寄出1亿赏金。除了暴力犯罪，毒品也是罪恶温床。台湾出生的黄正成10多年前涉及海洛因走私被检调盯上，潜到泰国之后投靠金三角的大毒枭，持续在海外操控两岸毒品市场。在监狱中最被瞧不起的就是欺负女人的犯行，但对连续性侵犯郭坤龙来说没有这个困扰。他从2005年开始开车撞落单女子，趁机性侵，有多人受害。检警认为他还躲在岛内，悬赏70万。通缉榜上最后2位都是白领罪犯，一个是通缉期即将届满的陈友豪，因为掏空东帝市集团涉及多起案件被通缉到2021年，但目前已经入籍中国的他，回家还要再等等。跟陈友豪不一样，前星光医院副院长黄芳彦倒是完全不想回台湾，号称扁家账房的他，因为涉及洗钱还有多起弊案，在当年被特侦组传唤前提前绕炮，被通缉到2034年，传闻已经定居在加州的圣地亚哥，日子过得很逍遥。